男人正带着孩子在家看着海绵宝宝，突然龙卷风来袭，男人赶紧带着孩子躲进了浴缸，可女儿却说自己的加菲猫还在外面，男人只好返回客厅寻找。然而就在这时，龙卷风瞬间席卷而来，整个房子瞬间被吹成了碎片。救援队赶到的时候，现场一片狼藉。男人说自己的孩子还在房子里，队员想让他去检查一下身体，却被男人一把推开。他告诉队员自己哪里也不去。队长表示作为一个父亲非常理解你的心情，但你得冷静下来才能帮助我们。此时的房子很不稳定，在发现生命迹象之前，队长表示不能派任何人进去。救援队迅速在房子周围布置了地震传感器，接着让男人轻轻地大喊了一声孩子的名字。幸运的是，救援队很快发现房子的北边有生命迹象，他们迅速撑开了一个小小的大口子，但是随时可能会发生二次坍塌。于是队长决定亲自进去营救。在男人的指引下，队长很快找到了躲在浴缸里的2个孩子。就在队长准备带他们出去的时候，意外发生了，房子发生了二次坍塌，监控也瞬间失去了信号。队员赶紧用对讲机呼叫他，但是却得不到任何的反应。就在众人绝望的时候，对讲机里终于传来了队长的声音。很快2个孩子就被安全的救了出来。兴奋的男人有些兴奋，一把抱住了他的孩子。就在孩子被带去检查身体的时候，男人突然2脚一软倒了下去。队员拉开他的衣服一看，男人受了很严重的钝挫伤，整个内脏已经受到了严重的损伤。救援队立马对他展开了急救，但是已经为时已晚，男人因为内出血过多而死亡。队长见状赶紧让队员带着2个孩子离开。 Why didn't he say something? He wanted to save his kids. 女孩打电话报警说要点一份小龙虾外卖，还没等接线员反应，她就直接报出了家庭地址。机智的接线员立刻意识到女孩有危险，他问女孩需要多少斤龙虾，女孩回答10斤就差不多够2个人吃的了，并且说自己的前夫喜欢吃蒜泥龙虾，希望他们多放一些蒜泥。接线员迅速将他前夫的资料给调了出来，接着问他对方手里是否持有武器，如果他手里有枪的话，说你想要再加2个手套。女孩看了一眼桌上的手枪，毫不犹豫的就多加了2个手套。另一边，警方也正快速的赶往案发现场。接线员告诉他警察几分钟就到，让他尽量拖延时间。眼看着女孩点个外卖这么磨叽，男人立马开始发起飙来，让他速度快一点。接线员让他再坚持2分钟，警察就会到他家里。突然电话里传来了女孩的尖叫声，看来还是被男人给发现了。好吧，接线员也不装了，直接告诉他警察已经在路上了，希望男人能够争取宽大处理。接线员告诉他，当上帝关上一扇门的时候，总是会打开一扇窗，有时候你要勇敢地跳下去才行。听了这句话，女孩瞬间懂了接线员的意思，她奋力挣开了男人，接着二话不说就从楼上跳了下去。下面刚好是救援队刚刚铺好的气点，就在男人准备跑路的时候，成功被赶来的警察当场抓获。不得不佩服女孩的机智和勇敢。这个年轻的大爷心脏病发作就要死了，然而当救援队赶到的时候，只听砰的一声枪响，膀胱一扫，开枪的竟然是一个小男孩。原来就在刚刚，男人半夜起来吃东西的时候，家里的肛门突然响了起来。机智的男人迅速关上了灯，接着就拨打了报警电话。就在接线员询问他地址的时候，男人在脚下发现了破碎的玻璃，坏人似乎已经闯了进来。接线员让他抓紧离开房子，男人说妻子还在房间里睡觉，请他们抓紧派人过来帮忙。说完就急匆匆地挂了电话。接线员只好上报主管，从运营商那边调取男人的地址。就在这时，另一个接线员也接到了一个非法入侵的报警电话。很快警察通过手机号码找到了男人的家，结果开门的居然是个女人。原来男人患有早发性失智症，下午出门溜达后就一直没有回家，看来是男人误入了别人的家，他还以为是别人闯入了他的家。接线员赶紧联系了房子的主人，告诉他们男人只是生病走错了房子，让他们该吃吃该喝喝。随后接线员又把电话打给了男人，告诉他这里面并不是他的家，让他高举双手走出房子。这时警察带着他的妻子也正好赶到，一场闹剧才得以收场。故事到此并没有结束，房主大爷被他吓得直接心脏病发作昏了过去，一旁的小男孩尿不湿都被吓湿了好几条。救援队很快赶到了现场，然而就在他们破门而入的时候，却被小男孩当成了坏人，直接一枪就招呼了过去。好在没有击中要害，这才没有造成悲剧。不要钱的小心心记得点一下哦，我们下期再见。